因為有中國的實力，美國的全球霸權後，缺的那一塊是俄國的資源優勢，中俄相加還缺一角。巴基斯坦把沙特跟伊朗給整合了進來，就形成了一中美共論天下的基本樣態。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he host. 來到訪華的實在是太多了，多到大家可能都搞不清楚了。英國首相斯塔默在1月28到1月31號來到中國大陸進行訪問，當時達成了中英的全面戰略夥伴關係。注意啊，中美是沒有夥伴關係，中美最新達成的叫做構建中美建設性戰略穩定關係。中英關係其實是不錯的，但是呢，通常啊，因為英國沒有什麼主權的問題，它基本上是受到美國影響巨大，就算關係看起來比較高，但其實執行起來啊是不咋地的啊。不過這裡面倒是有幾個很有趣的現象，例如說蘇格蘭威士忌對中國關稅減半至10%變5%。這個蘇格蘭威士忌啊，有幾年賣到中國賣的非常的好，結果後來呢，中英關係始終降不下來，對關稅的關係呢，本土威士忌興起，導致蘇格蘭威士忌在中國大陸的市場啊有所丟失啊，所以中國一直很耿耿於懷。不過你一定要知道，如果當兩國的主要關係是在賣威士忌的時候，那其實這兩國的關係也不是那麼的重要了。那真正的關鍵還是英國的醫藥巨頭啊，阿利斯康呢，在華要投資到150億美元，這個就很大筆的投資，因為以個人公司來說。不過有個點啊，第一個它要到2030年才能實現，中間變數還多。第二個啊，為什麼阿利斯康要來到中國呢？很簡單，因為在中國成熟的製藥產業鏈，大陸呢是全世界上最強、最大量的製藥國。除了一些新藥的研發，目前美國還有一些既定的優勢啊，歐美有一些的優勢之外，大多數已經進入學名藥生產狀態，幾乎都是中國大陸生產，非常的多。還有就是新的生藥各種專利的申請，其實在中國大陸也是年年增長。所以阿利斯康來到中國啊，其實直白的講啊，那你也得是第一個人口夠多嘛，第二個消費得起嘛。其實这也是一個互利的過程，這就是中國要跟全世界講的一個故事啦。就是我有很大的市場，我有很開放的投資環境，所以你不要每天老是戴着有色眼鏡來看。但是我覺得英國裡面最重要的，除了阿斯利康，另外其實最重要，我覺得是英國公民獲得中國30天免簽證待遇，這個倒蠻重要的。當然中國也可以單方面免簽啊，但是透過英國首相來訪華，得到30天免簽待遇，事實上還是在見證一個事情，就是讓更多的歐美人士見證什麼叫做現代化文明。這個我覺得這個才是重點啊。再來，2月份的時候是德國總理默茨這次訪華，其實在他們國內非常極具爭議，因為他剛上任，他趁着上任的餘威啊，趕快來啊！他這個人就比較有意思了，這個人腦子還算是在線的，他跟梅克爾是政治上的對敵，他不喜歡梅克爾路線，所以你可以知道說他相對是反俄，對中國帶有一定的距離感。以德國當今的一個政治啊，極右翼不斷在加速成長的狀況之下，作為一個中間偏右的聯盟黨，有一個基民盟，一個基社盟，然後兩個是連在一起的聯盟黨，其實他的執政壓力也是非常大的。不過他當時算是發育的比較好，非常有意思。他有很多危機，他總是面臨危機，但這個國家的人民是能夠承受危機、面對危機，並且重新成長。當然，現在德國的左翼太瘋狂了嘛，因為綠黨在德國就是一群瘋人黨，他們瘋到啊，特斯拉要去投資啊，去攻擊特斯拉的工廠，好像還去放火了。所以德國比較麻煩的是，因為德國作為整合歐盟的火車頭啊，它有一個很大的副作用，整合歐盟沒辦法用共同歷史整合，因為德國本身就不在歐洲的主流歷史的旋律裡面。德國要到真的崛起，第一次可能是神聖羅馬帝國吧。在神羅之前呢，其實這個日耳曼地區啊，根本就是蠻族所在地，因為歐洲主流歷史在環地中海帶啊，是以羅馬為核心，不論東西羅馬，所以395年東西羅馬分治嘛，476年的西羅馬滅亡，1453年東羅馬滅亡，395之後整個歐洲再無統一，很多人想挑戰統一，但一直都失敗，所以歐洲的統一敘事是很弱的。在這個之上呢，你歐盟要整合，連個整個統一的歷史都沒有。德國就是因為很弱的敘事啊，導致呢致命的要點啊，沒辦法用歷史敘事去敘述歐盟的統一的重要性，因為德國在羅馬時期根本就在羅馬之外，因為羅馬最北就統治到這個南德高原的地方啊，就今天的巴伐利亞，所以德國長期用的一個敘事是什麼？就是用 DEI。Diversity, Equality, Identify 多元、平等、自我認同，所以他這個 DEI 啊，長期用下去，養出了一大批德國左派像。所以你看他來討論中歐經濟摩擦、保護主義風險、汽車供應鏈維護，解決了什麼？什麼都沒解決。馬上靠德國強而有力的民間企業，德國的汽車企業總是會自救嘛。德國車廠現在的它的總成系統啊，現在吉利、
汽車它做了非常多，所以吉利汽車去年竄上全球第10大車廠，就是系統整合的部分哦。所以德國其實是迭代升級，很大程度靠的是在中國市場透過合資、技術交流、技術轉換，通過這樣的方式來拉升的。所以德國總理老實講啊，默茨就是只是一個會念經的和尚。到了4月的時候，主要是針對區域性國家的這個外交活動，比較重要的非洲來了一個莫桑比克總統查波，相對來說不是一個很重要的國家。那主要其實是因為對非洲的一個示範就照牌，討論的是中非論壇下的基礎設施農業合作，因為這個莫桑比克非常非常的落後，因為他們當地的這個建設。這個阿聯酋呢，阿布扎比皇儲哈利德主權基金在華投資、新能源合作，還有包含的貿易問題，就是原油的出口，因為伊朗戰爭因為阿聯酋跟東方交好的一個狀況阿聯酋其實相對沙特是更親美的存在。然後呢，因為他把原油丟出來，他後來修了一條油管從阿曼灣這一側出來，現在就是中國。西班牙首相桑切斯很重要，非常重要，因為西班牙國王才來過，非常重要。第一個，桑切斯是在歐洲裡面少數腰桿特別硬的他對以色列那簡直就叫堅壁清野最早不給飛機機場的不給美國人轉進去炸伊朗的也是他。西班牙跟匈牙利是在歐盟內兩個一東一西擁有最多中國投資的國家，而且西班牙的潛力比匈牙利還要更好，因為西班牙的腹地更大，而且西班牙的政經形勢比匈牙利來的更加穩定，人口也更多，加上它的整個工業底子基礎也比匈牙利還要好，所以西班牙它開拓電動車市場、再生能源合作、對華貿易政策呢扮演協調角色，這個是西班牙非常非常重要的地方。所以這一次桑切斯來，其實對北京來說是有一個巨大外交的一個成功西班牙跟中國的關係是真的是麻吉這個沒得好說的。再來越共這個越共也很重要，越共的總書記、國家主席蘇林這個也很奇葩，公安體系出來，越共公安體系出來，他曾經做過最猛的事情是親自帶隊用匿名的方式化身跑去德國把他們一個越南的異議分子給抓回來，非法手段把人家抓回來。了吧？這個人非常剽悍從此之後呢，他被歐洲列為不受歡迎人物，對他來講很尷尬，因為阮富仲那時候一直實現的叫做竹子外交，因為越南這個竹子外交就是建立獨立自主外交，但是大家也知道，越南的國力根本就無法負荷什麼竹子外交，越南最好的角色就是中國小弟嘛。抱歉，如果越南人我講太直白真的有點粗暴因為韓國人懂四大主義，越南呢因為離北京太遠所以基本上就不太四大，越南對內都稱帝了，所以越南對中國向來是有點桀驁不馴，但是他又不直接戰爭，因為畢竟離得很遠中國對越南的態度就是反正離得夠遠反正你就乖就好了你不乖反正我也當作沒看到，所以越南的這個狀態就比較特殊，所以越南對中國有一種怪怪的心結，你知道嗎？跟韓國不一樣，韓國雖然一直吹宇宙之國，对不對？但是呢，該跟的時候絕對不讓，他們總有一套自圓其說的方法，也就是把區域重點給拉進來。莫桑比克呢是要對非洲來展示這個農業技術，這裡還有一個重點，因為中國今年正式來實施對非洲54+1 53國的全項100%的進口免關稅，也就是單方面100% FTA， 這個真的是非常非常的有勇氣的一個做法。美國也玩過，不過美國有個限額啦它有總額數量，但是中國呢也是用這樣的開放的態度要想莫桑比克、阿聯酋代表中東嘛，西班牙代表歐洲嘛，越南代表東南亞，所以它是節奏感的在往前推進，也就是我先把小分區給穩下來。塔吉克拉赫蒙它主要聚焦中亞能源跟反恐安全。這個塔吉克是一個非常非常小的國家啦台灣叫塔吉克，大陸叫塔吉克斯坦塔吉克呢是中亞5國裡面最小最窮地理環境最差，人口呢也算是相對最少。它還有一個狀況，它跟中亞5國的其他4國也格格不入，為什麼？因為它是波斯語國家，其他呢都是突厥語國家，這也有一個差異。但是塔吉克有個至關重要，因為塔吉克所佔領的位置是世界屋脊中的屋脊，今天的克什米爾高原的主要的部分。克什米爾高原就是這一塊，這個呢在地理結構上劃分為3個國家中國、塔吉克斯坦還有阿富汗。阿富汗呢主要在瓦罕走廊，瓦罕走廊就是當年呢中土的真人或西土的真人進入到東土的時候，他都會經過這個瓦罕走廊。那今天的這個地方交通非常的糟糕，所以塔吉克最大的問題是它跟中國大量接壤，但是呢位處內陸中的內陸非常非常的內陸。第二個呢，它的這個交通邊境線都在崇山峻嶺之中那塔吉克斯坦來有什麼意思呢？因為塔吉克斯坦來簽深化永
永久睦鄰條約。大家知道，中亞作為整體是跟中國簽有永久睦鄰條約的，但塔吉克在加強永久睦鄰條約，也就是塔吉克他想要做中國非常非常穩定的地緣上的鄰居。另外還有一個重點它呢雖然它的地形不好，但它有一個優勢啊，到哈薩克斯坦，你看土庫曼如果穿過烏茲別克的話，從塔吉克進中國速度會更快。現在中吉烏鐵路其實是繞過塔吉克的，中吉烏就是中國吉爾吉斯斯坦到烏茲別克塔什干這裡。所以你可以看到哦，什麼叫全球北京時刻？全球北京時刻的意思很簡單啊，也就是說，從一個外交大架構來說，北京是非常有序的在推進自己的全球外交進程。我們除了塔吉克之外呢，真正切入重點，以下4個每個都是今年最大的重點：中美關係、中俄關係、中巴關係、中塞關係。中美關係我們談的太多了，叫什麼？叫中美定調所謂的 G2 的現實。當然，中美的 G2 不是什麼條款、條約、框架，而是現實。這個定調之後呢，主要問題就是你看他後面所帶的全部都是最頂級的商人，而且都有對接。另外呢，帶來的人除了盧比奧，盧比奧為什麼來？代表說中方要建構的是一個穩定的關係，所以叫做構建建設性戰略穩定關係嘛，沒有夥伴，憑實力穩定。巴基斯坦來呢，來我們給大家看一個影片哦。From the core of my heart, that President Xi Jinping is a visionary leader who has, over these years, made China as an world-class economic and military power, second to none. And I think Pakistan, as a true and sincere friend of China, takes a lot of pride in this. And I have no doubts that inshallah, one day soon, through this wonderful partnership, Pakistan, in economic terms, would be a mini China in our part of the world. 中國模式走向全球，第一個就從巴鐵開始，所以中巴之間不需要建立什麼特別的關係，它那個關係的穩固是事實的穩固，這是中國喜歡的外交模式，就是我不見得要跟你簽一大堆，當然還是要簽，該簽的還是要簽，但是中國的外交是很務實的，更重視的是實質上的外交，這跟以前中國的外交是不一樣。以前中國剛有錢的時候，外交相對沒那麼有自信，很多時候會願意在面子上增加一點點，但裡子上虧一點。好，比如說08年次貸風暴的時候，美國呢給中國多一點世界地位，但是就是給 give you， 但是中國呢付出了相對多的錢財，但是現在的中國不一樣，很重要的一個地方哦，那它能不能成為，這是當然是一個問題。但是巴基斯坦最近一系列的發揮，確實是超乎了他們國家的載體啊。巴基斯坦它這個宣示很重要，中國模式要向世界走出去，這是唯一可以處理巴基斯坦問題的。因為巴基斯坦面臨的狀況，少資源多人口，有一定的農業基礎，但是呢現金存量不夠，跟當年中國很像啊，資源相對貧乏，因為中國人口太，中國不是沒有資源，中國是世界最大產煤，然後中國的鐵礦總出量也蠻高，但是都是貧鐵礦。另外哦，巴基斯坦這樣的一個宣示，其實是它的訪華要旨就是全面深化嘛，所以巴基斯坦訪華要旨是什麼？夯實這個關係，並且告訴印度，老子選邊站了，別想動我。而且巴基斯坦跟美國關係非常好，所以巴基斯坦現在呈現一個很有趣的現象，它的軍方跟美國非常好，但它的軍方用的是中式武器，上了有了沙特的金援支持，然後跟伊朗上面它有可能陸路溝通，能夠維持一個相對良好的關係，又可以共同打擊俾路支斯坦的獨立勢力，所以巴基斯坦現在的狀況相對穩定下來。另外呢，巴基斯坦最頭痛的就是在這個邊境地區、山地地區啊，就新都庫什山山路地區，巴基斯坦塔利班直接跟阿富汗開戰，所以壓制這個巴塔，因為阿塔跟巴塔有剪不斷理還亂的關係嘛，畢竟系出同源都是塔利班，所以巴基斯坦現在狀況好得多。那就剩他的政治領袖能不能夠站得住腳？雖然是老資歷的政治家族，但是也是很怕軍事政變。比如說巴基斯坦之前的軍頭啊，叫穆夏拉夫啊，一幹了30-40年啊，不能跟軍方做一個兼容的狀況。那現在軍方這個元帥哦，相對來說沒有以前穆夏拉夫那麼野心，他還可以穩得住。如果透過這樣調和頂戴，跟中國良好的關係，中方當然也不希望你巴基斯坦是軍人執政，他希望是一個比較運作良好的文人政府，那就形成一個平衡態度。軍方得到軍方在國家的特殊地位，文人政府呢能夠
繼續深化它比較正常的執政模式。你一直老是要叫軍人執政，這個國家不會太正常。然後呢，兩大家族又可以在這個總統跟總理之間做一定程度的平衡，那大概就形成一個相對穩定的三角形的時候，那巴基斯坦又有一個內部三角穩定，然後外部三角又可以跟沙特阿拉伯形成攻守同盟，又跟區域的工業生產大國，因為巴基斯坦有大量的工業產製品不是來自中國，是來自伊朗，因為巴基斯坦窮，這個穩住，中國再來給他加持一下，然後許予一個願景，大家都有光明璀璨的前程。所以為什麼就算吹好了，也得吹一個什麼？巴基斯坦想要成為小中國，給你個願景嘛，大家都有錢賺，不是很好嗎？所以巴基斯坦自立國以來的混亂哦，難得出現了一個清明的時刻啊。那塞爾維亞來幹嘛呢？來，我們看一下。Imaće veoma važne sastanke sa predstavnicima Evropske unije u kratkom vremenskom periodu. Prvo mi je bilo zabranjeno da tražim razgovore i da tražim dijalog sa Ruskom federacijom. Zamalo da mi zabrane da tražim dijalog i sa ljudima u našoj zemlji, iako sam to od početka tražio i insistirao na tome. Sad još da mi zabrane i sa Kinom, pa najbolje da mi naprave spisak, listu želja i s kim smijem, a s kim ne smijem da se sastajem. A šta će nam onda uopšte predsjednik? A šta će nam vlada? Šta će nam bilo koji bilo šta? Nek upravlja nekom mailom i faksom iz bilo kojeg centra moći i to je to. Ali Srbija je samostalna, suverena, nezavisna država i nastavit će da se ponaša u skladu sa svojim interesima。這就是塞爾維亞的問題。塞爾維亞最大的麻煩，歐洲人把對俄羅斯的敵意發洩在塞爾維亞身上，這就是整個最大的麻煩。再說一次，德國最大的問題就是它沒有一個統一歐盟的敘事，因為塞爾維亞從語言、風俗、宗教、文字都跟俄羅斯太接近哦。你看它也是東正教，然後民風也是相對剽悍，跟俄羅斯很像，所以很難吶哦，很難吶哦。這就是無能狂怒的一種。塞爾維亞就在歐洲的邊上，歐洲對塞爾維亞削弱到什麼程度？傳統歷史上的塞爾維亞是包含波黑、黑山、北馬其頓、克羅埃西亞，大概是這整塊都是傳統意義上的塞爾維亞，除了斯洛維尼亞，可算可不算之外，因為它確實受到意大利文化影響比較深，它已經是很拉丁化的南斯拉夫人。克羅地亞就克羅埃西亞跟塞爾維亞講的語言，我們一般稱為塞爾維亞克羅埃西亞語，是講的是同一套語言，兩種文字，因為宗教的關係，克羅地亞人信的是天主教，用的是拉丁字母，塞爾維亞用的是東正教，所以用的是希臘字母。波斯尼亞、赫塞哥維納、波赫或波黑，波斯尼亞人是伊斯蘭化的南斯拉夫人，他講的語言其實跟克羅埃西亞、塞爾維亞人都通。黑山人、蒙塔尼哥羅講的也是一樣的同一套語言，所以他們都可以通統，就是有口音而已。馬其頓稍微再偏遠一點，因為馬其頓受到希臘文化影響比較多一點，把塞爾維亞削弱到變內陸國家，他們還不滿意啊。但是科索沃對塞爾維亞有一個很大的歷史意義，科索沃是塞爾維亞民族最早起家的地方，叫起家錯，只是因為後來塞爾維亞民族呢獲得了北邊的，就是他今天的首都貝爾格萊德這裡的更好、更寬闊的河谷地，所以呢，他們重要的民族就往北遷了，就離開了相對貧瘠狹小的科索沃。當然，他們還是有很多的人口在這邊，但是南邊的阿爾巴尼亞人就趁勢遷入，形成了這裡人口反而變阿爾巴尼亞人多數啊。塞爾維亞北部這一塊啊，叫福伊福迪納，有一部分的匈牙利人在這邊，也被搞成自治區。就一個塞爾維亞，他媽已經夠小的，北邊福伊福迪納，南邊科索沃，而且科索沃實質上獨立。但福伊福迪納，你說匈牙利人多嗎？有，但也沒在這主導啊，還是得讓他做自治區啊。所以一個塞爾維亞都搞不清楚他這個國家怎麼活下去，真難受。就削弱到這種程度，歐洲人還是對塞爾維亞不放心，塞爾維亞人必須勇士為奴，歐洲人心裡面才會有點舒坦，是這個概念。所以塞爾維亞來幹嘛呢？很簡單，總結一下菲利普的說法，還有我自己的觀察，兩邊從高層開始往社會民間全面性的深化，因為塞爾維亞這個領導階層，塞爾維亞的精英階層知道中國的好，要讓塞爾維亞的老百姓也知道中國的好，所以這個深化跟深度是要把塞爾維亞給落地，這樣才會形成一個有機關係。最大的問題跟麻煩跟中國關係，基於歷史，南斯拉夫聯邦啊，當時南聯被轟炸，中國大使館被炸了，美國人說拿錯地圖啊，地圖忘記更新啊，鬼扯淡。但是呢，因為這個樣子，所以雙方一個歷史的交接點 ，but 這不能吃一輩子嘛，所以你一定要創造一些新的敘事、新的交流。這個新的敘事、新的交流，你就必須基於雙邊真正意義上的深化，要有更多菲利普。如果塞爾維亞有1000個菲利普、1萬個菲利普，有100萬個菲利普，那塞爾維亞跟中國關係肯定好得不得了嘛。啊，這關鍵就在這個地方。這是我們討論這個問題的時候，我們要去思考。因此這次來就是要做這件事，而且你要知道哦，其實武契奇來中國非常多次了，從來沒有過 state visit 國事訪問。
這是第一次啊！而且武契奇的任期也即將到了。當然，武契奇未來會扮演什麼樣的角色？因為武契奇是從總理幹起，總理幹到總統，我認為會扮演很重要的角色。但是要怎麼繼續的延續他的政治生命，或者他會有個代理人，或怎麼樣去操作，這當然對於塞爾維亞國內政壇的一個問題。但是如果你沒有一個有機的養分，繼續的培養更多建基中塞關係穩固的這個歷史的窗口就會被消磨掉，因為歐洲人是咄咄逼人的。前面塞爾維亞跟巴基斯坦反華的要旨，然後我們回過頭來，接下來我們就進入到更重要的中俄美。這次俄國來這邊簽了40幾項協定，從中俄元首間共同簽署的，我記得好像就7、8項，超多。裡面最重要的一個就是要深化所有合作，尤其今年叫中俄教育年，這個就是中華文化特有的特色。我如何跟你友善相處，不要只是國家跟國家之間只有利益，國家跟国家之間不能談感情嗎？橋水基金的創辦人達利歐就在講這個嘛，他現在每天在跟美國人科普什麼叫做朝貢模式的優秀，你不覺得很好笑嗎？自由大陸為我變金啊！西方的對沖基金的巨頭，世界 top 1的人之一，然後美國最優秀的投資者，他天天給美國人上科普課。美國霸權體制不行啊！你不是說這世界太魔幻了嗎？這個就是中美俄新秩序當中 G2 這個邏輯的概念是這樣來，所以我講這叫新天朝觀嘛。其實新天朝觀用北京的話語講叫全球治理倡議，就是北京領導人自己提的，親自提的 No.1 說的這個叫做既定的國策方向，這就是中美 G2 之下的現實狀況。你美國來找我中國搞 G2 可以，我這次聽懂了，我知道你要怎麼樣才能安心，所以16個高管逐桌對坐，我告訴你，我知道你擔心的是什麼，休息體的陷阱，我幫你解。那可是這個秩序有一個弱點，中國還不夠強，這就是弱點。所以中國要找補，但這個找補啊，不是純粹的找補，這個找補叫做背靠背，互相補。北京找的就是莫斯科啊，講白了，中俄互相補，那這個就變成中俄跟美國的 G2 時刻。這個 G2 是中華號帶上俄，不是找解不清，那麼迅速、精準的一天搞定所有事情，那兩邊實在太好了嘛。而且為什麼北京領導人要特別強調普丁來訪華的次數，就是講給你美國人聽的嘛，這就是關鍵。美國雖然衰弱了，但它依然是超強。所以這個就是新的全球架構。看到最重要的叫做中俄教育年，要互派大量的留學生，還有互相增進彼此的參訪，還有更重要的，這整個架構基礎之下，在經濟事務上面加強中俄的本幣互換，擴大中俄的貿易流動的量，然後你緊接着你就看到了莫斯科現在在狂轟濫炸基輔，該決鬥了，決鬥之前要做好一切準備。為什麼帶上俄？因為俄也需要中。其實俄烏戰爭把俄羅斯打得精疲力竭，因為俄羅斯對抗的不是一個烏克蘭，他對抗的是整個北約。即便美川普上来之後要支不支的，但是架不住歐洲人有錢啊。你覺得歐洲人窮，那是相對於以前他媽超級有錢的時候啊，他現在很有錢啊。所以我說歐洲人一口气一批給烏克蘭900億歐元的貸款，然後很多的分析師在那邊說哦，因為6月才會到賬啊，所以烏克蘭沒有那麼着急。傻了，這個概念就是什麼？沒有任何實務經驗啊，躲在學術象牙塔裡面講的啦，都還不用拿到錢，為什麼？已經有支付能力了嘛。烏克蘭就歐洲批了一筆貸款之後，所有軍武公司就把軍武撒給他了。900億貸款剛過，烏克蘭就發動1000架無人機炸俄羅斯，兩邊就要死掐了嘛。而且呢，3兆多台幣的一個歐洲的防衛基金批了1兆多給波蘭，而且美國不是沒有搞事哦，美國從德國撤了5000大兵啊，轉手就丟到波蘭去5000人，什麼意思？美國也看到了中俄背靠背，所以也在給俄羅斯上強度。所以這一局啊，已經來到俄烏之戰的賽末點了。這一局伊朗之戰即將談和，代表的是中國在伊朗的布局，或者個全球的局勢，或者用美國人的說法，他不承認中國贏嘛，所以叫 China is winning by doing nothing 嘛，是美國人自己輸了嘛，隨便都可以。但不管怎麼樣，形式上伊朗這一局是中國即將贏得勝利，但俄烏這局不能再輸了嘛，所以要決鬥。這也是為什麼普丁來了馬上回去啊，要開幹了啊，不是開玩笑的啊。所以中俄教育年外顯形式上是加強人員流動，但是人員的背後是金流。俄羅斯現在最缺什麼？大量的人民幣啊。俄國有的是什麼？土地、資源、糧食，還有一部分的先進技術。最近俄國跟中國有一個技術上的交流。中國有一個技術哦，在所有的工業門類裡面相對比較弱，在俄國現在是世界上領先的是什麼？渦軸。渦扇、渦槳、渦軸，航空發動機的3大類型。渦槳什麼？螺旋槳飛機。渦扇就是我們講那個大飛機的大引擎。當然還有一種叫渦噴，小引擎，噴射力很強的啊，戰鬥機在用的。渦扇、渦槳、渦軸、渦噴。渦軸是什麼？渦軸是直升機，直線的，尤其是軍用武裝直升機啊。中國到現在還在用直9為主力嘛。
直升機最重要的是機動性太好用了。这次俄羅斯来把壓箱底拿出來了，過去都不敢給中國，怕中國學去嘛。這次真的是背靠背心連心，把直升機的技術都做給拿出來，主要是那個引擎，因為直升機的材料、它的裝配各種東西，其實中國掌握的還不夠完全，尤其材料很麻煩，材料要試，要大量的經驗積累，還要大量的飛行時數積累。蘇聯是調了一大堆直升機，直升機才變強的嘛，而且蘇聯直升機特別好用，因為蘇聯這個地方經常大雪封山的。當然後續會多深化不知道，但是交底交心了啦，所以我覺得中國也不會愧對於俄國了，那就是呢要大量開放人流、物流、金流到俄羅斯去。所以你看到的直接結果就是莫斯科加強對基輔的攻擊，因為要總決戰，這個總決戰會把全球新架構給夯實，也就是我們講的 G2， 而這個 G2 是中括號加2 vs 美，但這個不是所謂的對決，不是敵我矛盾，中美之間只有存在競爭邏輯，敵我矛盾時代已經過去了。而且中國拉着俄國的好處是對美國來講，美國人拉不動俄國，但中國拉得動俄國，基本直接解了美國人的一個心患，美國人可以不用針對俄羅斯，因為他多了一道槓桿可以對俄國來進行，而且聯中制蘇、聯中制俄，這個也是美國老國策嘛。所以我們講到這裡G2 的框架的決戰點一，伊朗已經差不多了，伊朗剩幾個點要解決啦。第一個，他們給了一個60天的一個和談延長時間，所以基本上就擺不平，也不會再開打了。這個決定跟伊朗真實和談的一個狀況，具體呈現在幾個現象裡面。一個是納坦雅胡跟川普大吵一架，因為以色列如果這時停止戰爭的話，納坦雅胡分分鐘要死。最近以色列的國會總共120席110席同意提早加速國會改選，國會改選就是那個要改選。納坦雅胡把以色列所有叫得上牌面的政治勢力全串在一起了，除了他的核心盟友，像是这個內閣成員10票之外，左派、右派、極端派、阿拉伯人派、各種派，啥全扯在一起了。這個以色列快發瘋了。但是你要看川普在針對伊朗的一個和談條件裡面提出了一個叫亞伯拉罕協議，亞伯拉罕協議就是要讓阿拉伯國家跟以色列關係正常化，那擴及伊朗就是伊朗要跟以色列關係正常化。美國打算不理以色列了，但是給以色列留一個好的框架，讓以色列可以活下去。但是伊朗提出的條件，以色列現在吞不下。第一個，先讓巴勒斯坦正常化，以色列就吞不下去了。第二個，你不准再打黎巴嫩，他到現在還在打黎巴嫩嘛，對不對？對啊。所以黎南有一個邊境城鎮叫朱拜特，已經變成中東第一雄關了，天天兩邊在那邊打來打去，打了從上次黎南戰爭打到這次黎巴嫩戰爭還在打。俄羅斯必須在烏克蘭的決戰上面得到勝利，或者俄羅斯得被打敗啊，總是要有死活，不可以再僵持下去。所以現在要盡全力把這場戰爭給打完。所以我之前就說了嘛，俄烏之戰的結果等待伊朗戰爭的結束作為開始，而伊朗現在和談是講真的，不然納坦雅胡不用發那麼大的脾氣。再來，伊朗最近處決了美國人點名的伊堅，就在美伊和談的時候他吊死，2天是把他吊死。伊朗已經在想戰後治理問題嘛，戰後7500億的基礎建設的損毀美元伊朗必然會經歷過很嚴重的經濟陣痛。伊朗贏得了戰爭，但社會滿目瘡痍，這是可能的狀況嘛。另外，伊朗的濃縮鈾再加強的話，它可以作為武器，也可以作為發電的燃料。美國要伊朗斷絕濃縮鈾的生產，伊朗是不可能的，因為伊朗對美國有 PTSD 啊。伊朗核協議 1.0， 伊朗滿心鼓舞，川普上來直接退出，伊朗能被當傻逼啊，所以伊朗不可能在這個上面妥協。但是部分交出或是怎麼去弄，給川普有個台階下，因為川普現在打伊朗的最大理由就是伊朗人拿原子彈在威脅美國人，所以你不能擁核，所以這個總要交代。那怎麼交代？這個橋整體來講，彼此都給足了空間繼續和談，而且有個關鍵，伊朗打從停戰開始不斷在回血，因為伊朗有完整的軍工能力。我就講了嘛，中國是工業克蘇魯嘛，伊朗至少是工業八爪魚嘛，它的地下生產各種生產轉移都很齊全，所以伊朗現在它的武器又在增加。伊朗跟美國能夠和談的基礎是什麼？美國遠遠強於伊朗，伊朗沒辦法消滅美國，這怎麼和談？這怎麼看都知道美國要把打伊朗幹死，他才能夠和談。但是他的做法是此消彼長，也就是伊朗正在對這個地方掌控力衰落。伊朗戰爭的結局是決定俄烏戰爭的結局，而且俄烏戰爭在等伊朗戰爭結局嘛，現在還沒完全定，俄烏開始就掐起來了。26年就是在定這個架構，所以全球的勢力、全球的架構定下來。這個 G2 不是一場你死我活的冷戰鬥爭，不是意識形態的爭執，而是兩大強權憑借着各自體系，互相無法打敗對方，也互相無法戰勝對方，在一個僵持的情態之下，避免兩方過度消耗，而導致兩敗俱傷，基於現實形勢重新再調整，所以透過搭建高強度的雙邊關係來做全世界局勢的一個 control， 這叫
中美共論天下，每件事都要討論，所以中美接下來元首互訪、部長互訪，各種熱線會一大堆，看都看不完。在那邊喬事情，因為每件事都要喬，因為它沒有形成一個更大的架構機制，它就是完全仰賴北京跟華盛頓中間的構建建設性戰略穩定關係。什麼樣的政治實體國家對這種架構最頭疼？原本的中美地緣衝突帶國家，因為他們原本在衝突當中，他們本來就常常這邊戰那邊戰，但他們現在因為這個所謂的中美 G2 架構，它是靠元首會談在驅動啊，秘密只在北京裡，秘密只在華府裡，你沒有任何趨勢可以抓，你知道嗎？根本不知道怎麼辦，所以才會滿世界到處雞飛狗跳，日台菲新加坡這幾個現在突然腦塞啊，怎麼辦？到底要去哪裡？因為永遠不知道，你不知道中美元首什麼時候談出新東西嘛，你很難決定嘛。還有2個大地區或國家，另外一個是印度的迷航，還有歐洲的自我混亂，所以這裡就是 all in 日台菲加一個新，現在裡面最困惑的地方。不過新加坡還是佔了一點小優勢，因為畢竟新加坡第一個離中國比較遠，它在 ASEAN 裡面還是被保護的比較好。新加坡的崛起靠的是全球海權，這個時候全球海權突然中美共論的時候，他突然之間不知道怎麼辦，他卡住了。但是為什麼李光耀、李顯龍能夠抓得很好？因為李光耀、李顯龍始終知道不能低估中國。李光耀個人跟小蔣跟大陸的總設計師關係都非常的好，所以呢，秩序未定區的衝突啊，只會越加激烈，而且會從外部衝突轉向內部鬥爭。這從一個大格局來看，邏輯就是這樣。日本不是也是一樣嗎？但是因為高市早苗剛剛大勝利，因為日本最大問題是在野黨是廢物，所以在野黨啥屁都做不了，所以日本呢現在就腦內衝突嘛，派了一團想要跟中國拉攏，希望在年底的時候可以中日元首會談，這不是腦袋撞門去死嗎？中韓元首會談在韓國釜山之後，馬上接着就到北京了嘛，1月就開始了嘛。那為什麼人家李在明見得到，你高市早苗見不到啊？所以日本現在是怎樣？他們有一個強大的在野黨，所以他腦內衝突了，又要反中又要親中，腦袋發瘋，就這種概念。內部的對衝會更加的激烈。印度是現在自己內部就打得稀里嘩啦的，我們就別理他了，因為印度對自己的定位完全搞不清楚。莫迪的敘事就是世界兩極，我中間搖擺，榨取利益。但問題現在中美 G2 之後沒有世界兩極了，只有中美共論天下，這叫什麼？世界兩居共論天下，沒有兩極，只有兩居，完了。所以印度現在迷航了，那歐洲更是，因為歐洲本來就是跟着美國拜嘛，然後德國就躲在裡面爽嘛。現在美國不想讓你爽了，現在歐洲現在很尷尬。以前叫做安全事務聽美國，經濟事務賺美國。現在問題是人家美國不給你賺錢啊，安全也不想幫你啊，所以現在歐洲人發瘋了，各種精神分裂，各種亂。這個就是秩序未定區所有遇到的衝突性，它都是可以從這個框架去做一個敘事，這是我構建出來的東西，所以給大家做一個很大的參考。中美從競爭對決走向合作競爭，因為有中國的實力，而具體客觀的情況是美國的全球霸權的退後，而這個時候缺的那一塊重要的拼圖是俄國的資源優勢，而它需要重整旗鼓，所以中俄相加，那還缺一角。而這個時候安全敘事讓巴基斯坦把沙特跟伊朗給整合了進來，這樣就形成了一個中美共論天下的基本樣態。最難調整合的整個亞洲大陸進到新一輪的大秩序框架裡面，可以各安其分。變數在印度、以色列，但是掀不起多大的波浪，因為在這裡面我們可以看到幾個變數點，包含什麼？迷航的印度可能即將進入反省週期的以色列，反省週期不是說他們真的多反省啊，是他們要把內塔尼亞胡拿下來。還有什麼呢？還有衝撞整個在地緣前線瘋狂拉扯內耗的日台菲，再加上一個新加坡，以及正在風中凌亂的歐洲，就是現在所看到的。那另外呢，還有一個正待起飛的非洲，以及避免成為痙攣的拉美地區。所以大家都有一個新的秩序。這裡面最辛苦的其實是拉美，因為美國這樣子玩拉美会非常辛苦。拉美要如何抵抗成為痙攣，會是這個中美共論天下接下來下一波非常重要的焦點，但是不是現在立刻馬上，因為中國也需要時間去消化這個新的全球的架構，這個新天朝觀的建構，它需要時間去夯實、去落實。所以為什麼不急於處理兩岸問題？兩岸只要有自己的內部理路，拉攏確認，不要出生幺蛾子。北京願意給的是時間，這也是為什麼鄭主席的北京會談非常高的含金量。